爱你哦。母亲节奉上一杯好茶，大声说爱。也有小小孩害羞的用甜蜜拥抱向妈妈撒娇。祝福您身体健康，阖家平安。受疫情影响，志工改采小规模浴佛，前进社区布置小巧温馨的场地，让民众能够就近参加。妈妈身体健康，要运动哦。很开心啊，很难得，我们因为一直以来都很忙，难得今天可以休息，陪女儿一起来浴佛。清洁快乐。吃个几片可以洗手。社区里长还特别准备肥皂、花康乃馨，兼顾防疫，更以行动支持浴佛活动。我们都还没张贴出来，我就已经在我家的电梯里头看到里长做的海报了。公告在我们里内150个公告栏里面，那也是希望说，我们里民能够来参加这个浴佛典礼，祈求大家平安。慈济志工在淡水、石门三支共设置了5个点，其中一处就在热闹的淡水捷运旁，让民众也能亲近这份感恩。要借由浴佛，真的是洗去我们身心的污浊，同时也知道说要做好防疫，包括在地的民众还有游客都能很方便的就一起来参加这个祈福活动，我觉得也是一个不一样的很好的方式啊。接花香。疫情紧张，人心惶惶，希望能够借由共聚善念，抚平内心的不安，消弭在意。大新闻前山李建宽台北报道。